晚上10点，我姐他们都休息了，但是我俩睡不着，出去逛逛临沂的夜市。走，给你跳出去。走吧。晚上10点的临沂还是很繁华的，对面的商业街全都亮着灯了。打卡临沂夜市，来感受一下临沂的美食和夜生活。走。在我们东北吃的都是铁板鱿鱼串，在临沂呢就是多了一个步骤，把这个鱿鱼卷在煎饼里了。在临沂有2大特色，一个是炒鸡，一个是煎饼。煎饼是万物皆可卷，尝尝好不好吃？先尝尝这个煎饼卷鱿鱼好不好吃？这煎饼好硬啊，但是味道还不错。看这鸭头太有食欲了，老板给我来2个鸭头。鸭头看着好吃，酥酥的、脆脆的，外边还有点甜。吃完了，再去正点。臭豆腐我的最爱，一定要来一份。老板，我要一份臭豆腐啊！这个泡菜臭豆腐是真的。完了，来晚了，没等吃完灯灭。看看那边有没有。这块关门了，那边还有一个。走吧。大哥，我减肥呢。减啥肥？减肥，胖点多好啊！吃啥味儿的？鸡肉脆骨的。鸡肉脆骨。好烫，脆骨，脆骨烤肠的味道。809000怀旧零食，我必须进入去看看。休闲零食全场2毛，买不了吃亏，买不了上当啊！全场2毛。好的。吃完热的就喝冰的，也不知道明天能不能坏肚子。马上就要到11点半了，基本上都收摊了，我们也要回家了。没人能拒绝得了小吃街的诱惑。我是过着8戒的生活，却还想着悟空的身材。王大宝贪心了啊，这样不好。这么多小吃，你们最喜欢吃什么？评论区告诉我。明天有时间的话，我还会再来。逛吃的感觉真是太爽了。吃饱了，回家。